今天的修个耳机，这个是那个 ROG 的冷定 S 换，看这灯光效果。这个是个 C 口的，自带解码器。耳机好像1000多块钱，不到2000。这耳机，这个耳机的问题就是这个东西，滋溜滋溜响，这个东西戴耳朵上，到时候你动一动很难受的。所以有人给它拆开，看给它修一修，看能不能把它给解决了。耳机做工也不错，真的是一分价钱一分货呀。这东西应该问题不大，就是这个地方的那个润滑油可能是磨干了。那个耳机罩去掉以后，里边有4颗螺丝，都是这种小丝质螺丝。哦，这是里边的结构，做工还不赖，挺讲究的。这个音量控制，这是线。耳机单元是单独的耳机仓。这个里边应该就是那些灯光部分。这边相对来说结构要简单一点。它这个单元这些小接口的地方都有那个胶，这个胶它的全部都打了胶了，都给单色了，这样不容易开。包括这些接头地方都有这种胶，这样它不会产生那个开的那种风险。问题就在这几个地方，这样卡扣上。一会儿咱打开看看，给它上点润滑油，或者看看咋处理。像华硕这个 ROG 的做工算是很不错了。之前拆过索尼的耳机，XM 什么1000的那耳机，做工也是挺不赖。感觉小日本的东西做的就是精致，但是它用料它没有像华硕这些做的这么用料没那么足。其实小日本做工就是精巧。像这种滋溜响，就是因为这个塑料对塑料它磨的有这种异响，拆开以后就没有。像目前我的处理方法就是来点搞点润滑油，冲着里边，就从里面的一点点，给它滴一点，不要太多了，太多它可能就会流到外边，外边容易沾灰。大家从里边去加。是的。像这种问题不大，就是很膈应人。晚上打个游戏干啥的，耳边上滋溜响 ，OK， 这就可以了。这个螺丝有点滑丝，感觉像这种东西啊，材料这个东西，感觉美国的东西，它做东西它不如日本的用的材料都比较好。这可能就牵扯一个材料学的问题。像相机用的那种复合材料都是很结实的，虽然说不是金属，都很结实。它的耳机啥东西基本上都不会滑丝。用太结实沉了，是吧？可以了，现在已经不响了，没有异响。下面就是把这个罩子挨个套回去就可以了。像罩子套的时候也会稍微麻烦点，它这上面没这个豁口，也没法转，是三角的，所以就只能这样慢慢的一点一点往里边扣。行，这样就全部都装好了。